为了钱财杀人。而屋子里的脚印非常奇怪，排除夫妻2人和邻居的脚印后，警方确定凶手的脚印是42码。可当老刑警再次查看脚印时，他却发现了一个怪异的现象。根据这个42码的脚印显示，对方很可能是个瘸子。但离奇的是，一般的跛脚受力点是一样的，可此人的跛脚每一次下脚都不一样，这说明凶手很可能是故意制造假象。而老刑警也意识到了这一点。有一个更严重的问题，现场所有脚印儿很可能都是伪造的。此话一出，在场的所有警员都为之一惊，并且这个脚印一直延续到门口处就没了，窗户没有攀爬的迹象，脚印只进不出，这说明凶手性格并不暴躁，反而是一个心思极其缜密的人。根据鞋子的花纹，警方很快锁定了一个嫌疑人，而正打算去询问时，对方却一反常态跳窗逃亡。好在警方提前布警，这才将其抓住。来到屋子后，老刑警找到了那双鞋子，可审问室里的嫌疑人却说自己没犯事。老刑警叫他起来走几步，但嫌疑人的脚刚刚跑的时候被崴到了。此时小警员也查清楚了情况，案发当天